好，我是吴安。明天3月21号的星座运势到底如何？赶快提醒你，有三个星座运势非常旺盛，在这边要恭喜你了。首先要恭喜金牛座的朋友，爱情运非常好，而且家庭关系也很融洽哦。天蝎座朋友也不赖，在财运上虽然有点小跌跤，不过在爱情跟家人方面都是非常支持你的。而水瓶座朋友更是好运当头，可以一扫阴霾，很多事情也可以重归就好哦。不过三星座运势弱一点，在这边要留意了。天蝎座朋友要特别小心，在桃花上容易跌一跤。射手座朋友要特别注意，在工作上面有一点三心二意，而摩羯座朋友更是要小心，有破财倾向，一定要谨慎哦。另外，部分星座幸运数字和颜色在这边提醒你：火象朋友是黑色系，最佳数是3；土象朋友是蓝色系，最佳数是5；风象朋友是白色系，最佳数是4；而水象星座朋友是紫色系，最佳幸运数字是7哦。